大家好，我是老船长。台北股市今天小跌，看到没有？26点，感觉上啊，台北股市啊跌了260点。为什么会有这种感觉呢？因为啊，现在稍微有一个风吹草动啊，大家啊就吓得半死啊。你看。因为从这里反弹到这边1000多点，现在往下弯，对不对？很有可能会往下怎么样灌下去，所以大家很害怕。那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了，包括我在内，台北股市会不会翻空，交给怎么样王冠 AI 系统来判断，因为我们都有自己的感觉嘛，对不对？大盘在杀的时候，美国股市在跌的时候，总是恐惧啊大于贪婪。那么大家呢砍股票啊，观望啊，这个盘当然就怎么样，不会上去嘛，是不是？那现在呢，我们啊来看一下王冠 AI 系统今天收盘以后，台北股市翻空了没有？好。首先呢，我们这个有的人跟我同步啊，把它按到这个位置，好，点下去，对，台北股市呢跌了26点，对吧？手指头动一动，按一下就好了。对你也不要猜，看到没有？还在多方架构。好，到今天收盘，台北股市还没有翻空，你不要急嘛，对不对？台北股市翻空的时候，你再跑也 OK 啦，对不对？你虽然没有跑到很漂亮的点，老船长不能这样讲啊，对不对？我们今天先跑一跑，然后接下来如果大跌啊崩盘，那不是赚到了？好，听起来好像有道理，但其实呢，根本胡说八道。这话怎么讲？老船长，很容易嘛。你认为它会崩跌，那是你的认为，你的依据是什么？没有。老船长，我们全都套牢啦，对不对？几十档股票，那是你的事啊，对不对？因为你几十档股票全都严重套牢，感觉上根本没有什么解套的希望，所以你的那种恐惧的心态会比别人重，再加上你可能是融资买，那一定完蛋，那不用讲了，对不对？那你怎么不说它跌到这个地方，明天又开始大涨？不知道嘛？但最起码以今天收盘来讲，来看这边，它还是多方架构嘛。我们的依据很简单呐，就是王冠 AI 智慧系统。我们不凭自己的感觉乱猜。那老船长，万一你的这个王冠 AI 系统不准怎么办？对不对？我说过，科学就是反复的实验，会得到相同的结果。最起码那个相同的结果的那个成功率也好，证明率也罢，在统计学的96%的信赖区间你们没学过统计学，那就没办法。统计学这个图形有没有？这靠近这两边的都怎么样？忽略不估计，大部分都集中在这个中间这叫统计学，是吧？如果说王冠 AI 系统每天都不准，永远都不准，那我们不要用它来怎么样判别大盘的多空，是吧？可是呢，我认为它蛮准的，你也看到了嘛，对不对？台北股市早就翻多了嘛，是不是？好，你看看是不是台北股市已经怎么样走了一段多头了？那你不能因为它现在修正你就说空啊？那请问这边有没有一样弯下来？被吸啊，就死了没死？一样的道理啊。那老船长，如果明天这样下来，台北股市翻空怎么办？这个问题我就可以接受了。假设明天盘中我看到，我们的王冠 AI 系统翻空了，那我第一时间没办法通知你，因为你不是会员啊，
对不对？好，就算我没有办法通知你，你也不用担心，因为我讲过一句话，空头架构还是可以做多。那做多什么？做多啊，还是多方架构的股票，这样就好了嘛。反正你要做多股票，你就是做怎么样多方的股票，就是我常讲的王冠红嘛，没有错吧？我管你大盘是空还是多，那大盘多空有什么差别呢？差别就在大盘如果今天是多的话，我做多容易赚钱，讲完了。那大盘是空呢，做多不容易赚钱，讲完了。我是就事论事，很多人不爱听啊，这个地方啊，就是啊，不可能会空啊，它一定会上去的，也不需要这样子啦。哦，这个地方它一定会上去吗？不见得。哦，我们明天再来看，明天是礼拜四。哦，那现在美国股市呢，盘后盘呢是比较弱势的。哦，那9月份呢要再升息一次，那应该会升得很猛啊，因为升完以后大概就暂时不会升了。所以他会把握最后一次啊，搞不好至少升2码以上，对不对？那你去想哦，台湾也要跟着升息，但是我们不会像美国的通膨这么厉害，所以我们不需要像他们那样子升，因为他们的通膨率高达8%，最多是9%。台北股市不会因为哇，我们也是这样升，那就完蛋了，对不对？台北股市啊，这个幅度就不会那么多，因为我们升息的这个。大概升个1、2码了不起了，啊，也就是说你们去，我这样讲哈，你去买房子，对不对？利率从1.2级、1.3级、1.6级、1.7级，现在接下来要变成2%以上了，那就有人说，哎呀，利息才2%，我那个年代买房子哈，利率都10%、11%，甚至13%的啦。你有没有听到你的长辈这样跟你讲？那不好意思啊，因为他们对经济学不是很了解。老船长，此话怎讲？他们年纪大，有经历过那一段啊，对不对？我也经历过啊。你去想哈，以前一间房子200多万，那个年代啊，你付11%的利息好了，你总贷款的金额也不过100多万嘛。你听得懂我在说什么吗？好。那现在的房子呢，随便都2000多万，2000多万了，虽然只有2%，各位啊，那个可能比200万哈，这个10%、11%还要多，你听得懂吗？不一样的基期，你不能够直接说啊，现在的利率还很低啊，2%不算什么，因为现在买房子，你的总价是以前的10倍啊。大家要搞清楚啊，经济学啊，它有很多地方你读过大学有学过，你就知道啊。包括有很多人读了大学经济学，他还是觉得对啊，以前利率那么低，现在以前利率那么高，现在这么低啊，不是这样看的，那个基期不同，好不好？所以如果央行说我们现在升息到2%，那房贷利率如果来到2.1、2.2的话，那你去想哦，我这个房市可能会怎么样？很危险啊。那大家就要卖房子，卖房子哈，这个问题就很多了。因为如果股市也接得不好，当然我不希望这样子。好，我先把话讲在前面，日后你锁定我的节目，我都会跟你讲真相。我不会因为说我们做多，我就告诉你这个盘要涨到外太空，我不会。不对也要跑啊，傻傻的在那个地方跟他套啊，对不对？做股票又不是。干嘛天长地久，海誓山盟？不要这样哈！但是你也不要老是自己吓自己。哎呀，外星人明天攻打台北啊，不一定嘛。你懂老船长的意思吗？所以重点是你把王冠 AI 系统安装好，放在你的桌上。你盘中啊，如果会紧张会害怕，你就看它翻空了没有。翻空的话，那你就怎么样？警戒心高一点，是吧？还有哦，你不要，因为我曾经讲过很多次了哈，我对于软体这一块算是经验非常的丰富，因为在很多年前呢，我就已经有推过这个股票的操盘软体，我很了解到股票操盘软体它有很多的盲点，
啊，比如说啊，你今天给一个一般的散户朋友，股票市场不是很懂的，你就说你把这个操盘软体装上去以后，你自己操作，这样会出事情。老船长怎么说啊？不是多就做多啊，空就做空吗？当然不是啦。没有那么简单。根据我的经验，如果那么简单就好了。为什么现在你们参加会员，对不对？我才怎么样让你安装？老船长的扣讯来怎么样带着你做？我们用这个作为辅助，这样子风险才能够降得比较低。因为有一些股票，它虽然翻成王冠红，但是由于它的基本面很不好，它可能是地雷股，它可能是主力股，那个你不要去碰它。或者是怎么样？它虽然翻多了，但是呢，那可能是主力拉抬的，它未来的题材是完蛋的。那一般的投资人不知道啊，这个时候分析师就怎么样帮你做一个把关的动作。所以我强调这个 double check 的道理，就是这么多年下来我得到的一个经验法则。所以我绝对不会说来，我把软体丢给你，你自生自灭，不可能。但是市场上几乎都是这么做。你放心，像我这样的几乎没有，好不好？好，那重点来了哈。股票不是说它现在在多头，你就可以怎么样随便买。它如果是王冠第18、第28、第38根红的话，你不要去碰它。好，等一下下半段回来，我举一个例子，让你了解到原来股票市场尤其是现在不可以乱追的。了解老船长的意思吗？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好，我不知道大家盘中有没有把财经台打开来听或是看的习惯啊？小弟我有的时候有空我就会这么做不是说我要听他们指挥他们讲我只是怎么样有一个声音盘中这个比较不容易睡着有时候看盘很枯燥乏味嘛，对不对？有一点声音比较好我从来不会因为他们说什么然后就去买。因为我知道那个都是看图说故事。我举一个例子，有一档股票叫1712的兴农这种股票是非常冷门的，对不对？但是呢，因为它筹码沉淀很久，变得很干净，所以怎么样？它开始走它的多头行情，没有错吧？那什么时候买呢？绝对不是今天绝对不是今天。老船长，我发现你很会马后炮，你呢看到它冲高之后压低收低你就说绝对不是今天买。如果我是这样子的话，那我就是一个怎么样混蛋嘛，对吧？我讲今天绝对不是买兴农的时机，我有凭有据，而且我每一天都一样，没有改变过。我是不是都把电脑打开来，然后按1712股票代号，会跳出怎么样兴农来，对不对？然后呢，我就去找王冠第一根红，没有错吧？
那国小1年级我教一次就会啊。那我们来看看它的王冠第一根红在哪里，好不好？来，你来哈，在哪里？在这里啊。这个国小1年级我都骗不过吧？是在这没有错吧？哎，对呀，老船长，这个不用高智商吧？这个一般人都看得到嘛，都知道嘛。你要买兴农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啊，这边买可不可以？甚至你要王冠第2、第3根红也买，我觉得也 OK 嘛。我不是跟你讲过了，对不对？啊，你不买，王冠第28根红你去买，啊？昨天买好不好笑啊？昨天买你可能还没有套牢啊，但是你今天套牢，那你今天买是一定套牢嘛？所以这2天要不要去买？当然不要。你今天去买就变成怎么样？标准的怎么样？追高。不是说现在的行情尽量不要去追股票吗？但是这句话听起来好像有道理，很多老师都会讲，哎呀，不要追高，不要追高啊！请问什么是追高？所以他们在讲废话。可是如果你安装了王冠 AI 系统，就没有废话这2个字。任何一档股票一按出来一看，哎，现在是王冠第1、第2根红，不会追高，买进去。哎，18、28、38红，不要买。所以不要追高是一个口号，没有意义啊！讲的都废话的分析师啊，你没有安装，你就无从判断起，对不对？那请问这是不是追高？当然是嘛！这王冠多少红了？所以会去今天买、昨天买兴农的人呢、我告诉你啊，都绝对第一个不是我的观众，第二个没有参加我的会员，然后怎么样也没有安装王冠 AI 系统，要不要付出代价？当然要嘛。对不对？好，我们再来看下一档哦。哇，这个重量级的，大家一定要用力的看。2603泡泡龙啊，注意看啊，请导播照最近，长龙泡泡龙翻空了哦，第2天了哦。老船长啊，昨天翻空你怎么不讲？害我们今天又去买。买完套牢嘛，对不对？老船长，你昨天讲哈啊，我们今天就不会去买。你很好笑哎，我一个节目才几分钟啊，我1000几百档全部都要讲完了。所以有一些观众朋友啊，从小地方看他不输钱没有天理啊。为什么？可能这个社会教育他就变得怎么样？无理取闹，是非善恶黑白通通怎么样？不管，反正他最大。他觉得怎样就是怎样，网络上很多这种烂货啊，一堆啊，在那边发表言论，自己是神啊，哇，大家来追随他，搞不好是个穷小子，在网络上装神弄鬼，神经病啊，好像一副他很厉害，股票很会讲啊，然后到处造谣啊，又讲谁怎么样，不用负责任。你看那个姓名都是留一个假的代号，什么英文字，那我想都是垃圾啦，都是垃圾。各位不用去相信，也不用去看。真的，这个世界上骗人的太多。像我今天上节目前，我要滑手机一看，啊，那个什么三菱建设在中和那边还是怎样？哦，滑到一个手机，哇，这个投资客还是住户本身啊，就是买来自己要住的，不知道啦，就是老百姓啊，善良老百姓在那边抗议举牌啊，干什么？烂尾楼啊，建设公司倒了，那怎么办？对不对？所以社会到处都是陷阱，你要小心。你买房子的时候，你就要很小心。没把握，你不要买预售屋。对，预售屋就是存在风险嘛，它就有可能变烂尾楼。像最近大量的预售屋抛出来，你要小心啊！股票爆大量必死啊！你现在去看全台湾的预售屋啊，超级爆大量。哦，所以说你要小心，而且政府好像要打房嘛，2.0一旦上路啊，那个规定啊，预售屋不能够怎么样转卖的时候，那之前有个抛售潮，要小心一点。然后你看利率要升到2%以上，哇，那这房市就会比较难看哦，大家要特别小心。好，然后再来我们来看哈，这个8478啊，来历来啊8478啊，这一档叫什么？东哥游艇。啊，我们知道台湾造游艇也是世界有名的啊。我们呢造的是小的游艇，很厉害，大的没有办法，比不过韩国。韩国造大游艇比我们厉害啊。你像立新邮轮那种很大的，韩国才有办法，我们没办法。但是我们造私人游艇啊，做得很漂亮，很好。有空大家经过巴黎那边可以看到啊。那东哥游艇呢，它因为股本小嘛，
筹码比较干净，就是要拉也比较容易啊。但是呢，各位同样的问题，老船长你怎么每次都问我们同样的问题啊？就是我讲的嘛，科学的实验嘛，对不对？反复的做实验得到相同的结果，所以我一定是问你相同的问题。如果跳来跳去变来变去，那这个软体拿去砸掉，对不对？东哥游艇，你看今天有没有人去买？有，中奖，该不该买？不该买。现在你们都知道东哥游艇今天不能买，而且绝对不是马后炮啊！不是说今天收盘了，对不对？8478不能买早上还去买，收盘中奖。对，这一定是不是我的会员，也不是我的粉丝，也不是我的观众，更没有安装王冠 AI 系统，对不对？有的话呢，国小1年级都知道可不可以买，打叉不能买。看这边能不能买，不能买，不能买，不能买。什么时候买？这里买。国小1年级都知道，看到没有？看到没有？这个造假赔5亿8千万新台币啊！所以你要做任何一档股票，你就去买王冠第一根红就可以了。各位懂意思吧？好，再来我们再看一档，也是重量级的2409。哇，最近面板股啊，因为很多原因啊，我就不赘述了啊。但是呢，都套牢了啊。友达全部套在这里。友达什么时候买好？来，小朋友回答老船长，这里，对，起涨点这里啊。你这边买的全都套牢啊。今天收盘是怎么样？涨1毛5没有用啊。这边都套牢，全都套牢。好，再来，我们来看一档让大家心碎的股票啊！我常常跟你们讲，不要去买金融股，真的赚钱可能都没份，套牢往往都怎么样，你都不会缺席。大只的2881，各位，富邦金，对不对？现在你来告诉老船长，这边去买的人要不要打屁股？这边诊断要不要？当然要嘛。这边买的要不要打屁股？要啊。这边要不要？要啊！什么时候买？这里啊，这里啊，这里买会套牢吗？不可能。会不会大赚？会。你们偏偏不要，要王冠第18红去买，买完怎么样？套整段。很多事情啊，1秒钟，只要1秒钟，小指头动一动，老船长。讲的很有道理，但是我们没有安装哦，没有安装是你的问题还是我的问题？应该是你的问题吧，对不对？我在这边每一天啊，我们呢带着电脑来，好一档一档，有空就尽量，我也没有说固定讲什么，我就是有时候看啊，轮流啊，让很多不同族群的观众啊，因为还没有安装啊，刚好讲到他的股票。他能够有所感受，比如说今天讲到你的国泰金，讲到你的什么东哥游艇，你刚好看了以后你也认同啊，那么借由你自己认同了，你再来安装，对不对？那也只有你套牢的时候，你比较能够认同。哎呀，早知道我就安装哦，我就是买起涨点，我不用的。那当然啦，下一档你这一档套了就算了，下一档你就按照这种模式，对不对？老船长的扣讯也会帮助你。是不是2个加在一起来帮助你不好吗？是不是？然后这个大盘现在这么诡谲的情况之下，万一明天翻空怎么办？很多的问题，对不对？你一定要有一个电脑来辅助你操作啊！你什么都不懂没有关系，你只要20岁到80岁，手指头可以动一动，有眼睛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但是不是说你自己拿去自己来看，自己来做哦？那我不放心哦。根据我对软体的了解，要我来带着你做，这才是最负责任的做法。您说是不是呢？明天你的桌上会不会有王冠 AI 操盘系统，就看你自己了。愿意的人现在开始安装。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